飞机起飞直奔台湾，里头装载第3批日本赠台的97万剂 AZ 疫苗，替国内 AZ 库存大补血，但国人却施打意愿低迷，兴趣缺。如果第一剂打 AZ， 第二剂打 RNA 疫苗，可能尤其是 BNT 的话呢，它的效果看起来跟2剂都打 BNT 的效果没有差很多。如果国内能开放混打的话呢，我想对于民众愿意第一剂去打 AZ 的意愿会提高。业界对于疫苗混打大多抱持正面态度，因为根据国外研究数据显示，第一剂打 AZ， 第二剂的选择性反而更多。国际上已经有看到有 AZ 加 BNT 的这样的一个依序施打的一个免疫反应，看起来是相当的不错，那也没有重大的一个不良反应，那只是一般的不良反应比例高一点。除了先前核可启动的 AZ 加莫德纳混打试验，未来也不排除进一步评估不同种 mRNA 疫苗混打效果。随着接种族群扩大，台湾自购疫苗如果无法如期到货，混打势必将成为不得不的选择。因为以后这个新冠疫苗可能年年都要打，那总不能让我们每年都固定同一个牌子吧？那这个是实在是很不合理的事情，所以这个混打基本上在以后是绝对不可避免的。台湾再来做临床试验已经太慢了，因为台湾的莫德纳已经快打完了，变成说我们要看的到底是安全性，还是要看免疫生成性。所以如果安全性的话，别人已经做完了，所以免疫生成性的话，也就代表台湾要去发展一个综合抗体的侦测能力。新冠病毒肆虐，各国疯抢防疫物资，也让疫苗到货期程屡添变数。如何让手中现有的疫苗灵活运用，发挥最大保护力，还需要更多科学数据证实。寰宇新闻施序号蔡宇智、黄佩涵，日本台湾报道。请您继续锁定寰宇新闻网以及 YouTube 寰宇新闻频道，并且记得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接收更多全球新闻报道。